对，都正常。都正常。哦，我们稍微看个体重一下，4.7毫。上次这个是去年12月18号，然后你看一下，做分录的概念就是说，让它浓稠的鼻涕稀化，它稀化比容易流得出来，流得出来，呼吸可以通畅，它通畅什么呢？就